你们怎么都站在这里啊？爸妈，你还喝酒了你？我没有。 菊花茶，清热去火，解毒护肝，你喝一口。少来这套，我们是来喝茶的吗？是是是，你不是不是，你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小姑娘家的，你喝什么酒啊？你不是说你是来打什么职业的？走的时候是怎么跟我保证这是一份正经工作的？嗯，你瞧瞧你现在这个样子啊！ 还打起酒嗝来了，你的正经工作就是大晚上出去喝酒，是不是被他们带的？他们都是什么身份背景，你知道吗？就天天的跟他们混在一块儿。那个 Chesman 是谁啊？妈，现在早就不流行了解什么身世背景的了。少跟我打岔，跟你说正经的，你这才来几天啊，就弄得啊满天风雨。 现在网上说什么？你跟那个Chesman搞的什么什么的，《白蛇传》都出来了。每次给你打电话，说不上几句就挂了。我跟你爸能不担心吗？你说我说的有没有道理？那电脑有什么区别吗？有没有道理？那区别太大了。有道理，有道理。就比如说这显示器啊，是根据个人习惯、个人喜好专门定制的。哦，你说是不是啊，老童？还有一只机箱也是。这有什么区别吗？里面是水冷的。 老童，哦，你妈说的对。水冷什么意思？水冷就是散热。妈，我在这儿过得挺好的，能有什么事儿？合着我给你发的那些新闻，你都没看。爸。 啊，你妈说的特别有道理，你得听你妈妈的。叔叔阿姨，你们看，这些就是网友对我们的评论。哦，抱歉抱歉，给各位添麻烦了。没事，小姐姐，你看大家这不是把你爸妈照顾的挺好的。 这吹和黑，那个就不要看了，看这个就行了，是吧？不错不错，意外，真的是个意外。哦，真是我保证，尽快吧。